回来了啊，二妹今天吃了没？没有。哎呀，只是好烦哦，我把车子挂坏了。啷个呢？我进车库的时候挂坏了。啷个会把车子挂呢？我今儿回来走的西北门，西北门你晓得噻，要打个弯儿，我打弯儿打小了。不严重喽？你去看看嘛。走去看看嘛。哎，去的时候都没事，回来的时候挂了，好气人。你要看嘛，有2个地方，那下面还有那上面。啊，把手也挂掉。哦。那个地方好整，这个地方就不好整了，晓得吗？你看嘛，它刚好在那个位置哈，在一个山脚，你看嘛，那个山脚，那个地方修复的话比较麻烦。那要好多钱哦？那下面的话200块钱就得行了，那上面可能要500块钱左右，估计哈，但是我也不确定，要去看到起嘛。你回去拿1000给我嘛，多退少5哈，我估计可能要不到1000，可能800块钱左右，我去大概熟人那整。那以后开车还是要小心点儿了，那个动不动都是几打百上千。嘿，你以为啊，车子一年要用点钱的？哎，那是1100，你拿去多退少不？要得。哎，你也不放心吗？还数一遍。11，好，是吧？把 K 掉数了呢？我了，我带老表，我还有那个我们以前几个师傅都在那里保养，我带他去整，他可能给我个折扣，哈。走。要整都整好哈，多花点钱都没事。你放心嘛，我出嘛没问题。哎呀，还垫的垫子，这个调得好高。哎，表弟来了，快来走。喊我大姐呢？他喊我来了，都5钱，真大姐哦。他去帮我修车去了，我的车遭挂了。车撞了呢？在我今儿早上进车库的时候挂了一下。到哪个位置挂到了？把后门那个油漆挂掉嘞。挂到哪个脑壳嘛？就是把油漆挂了点儿，那个手把那里挂了点儿。没得啥子，那个2个300块就搞定了。啊，他说要1000把块钱的。那也不一定，有些车子要1000多块钱。哎，他没唬我哈。来，那都是他你拿给你的东西。